来到华全燃气发电机组展厅。华全专注发电机组行业10年，拥有标准化的生产线以及实验室。燃气发电机组类型涵盖天然气、沼气、瓦斯气以及生物制气等，功率覆盖30到1000千瓦。在预供气装置、气体防爆阀、混合气辅助器等方面拥有专项技术，能够提升机组的整体性能。天然气发电机组具有热电联供的功能，可与当地的电网并联，将多余的电力进行销售，从而盈利。沼气发电机组可以为用户提供全套的脱硫设备，广泛应用于畜牧养殖等行业。品牌发动机搭配全铜无刷发电机，功率可达96%，是全行业水准的1.2倍。专门配备预供气装置，确保设备在启动时混合气能够充分燃烧，动力充沛，延长机组的使用寿命。控制系统能够全面检测冷却液的温度、机油压力、电流和电压等，当发生异常时能够自动报警并紧急停止工作。经过华全喷塑烤漆等工艺生产出来的公共底座耐腐蚀，搭配华全加厚防震垫，能够提升整体机组零部件的通用性，使用寿命更加长久。华全燃气发电机组10年匠心，铸就行业标杆。更多类型燃气发电机组，欢迎关注华全各大官方网站。